好，在这新春的连续假期呢，台南市的汽车旅馆大爆满，这业绩长虹之下，使得引起了歹徒的觊觎，就有两名蒙面歹徒分别了持开山刀以及电击棒，利用清晨员工落单的时候，闯入到了安平区的一家汽车旅馆，洗劫20,000元之后扬长离去。用头套和口罩蒙面的两名嫌犯一闯入汽车旅馆，拿着开山刀和电击棒威胁员工不准动。接着嫌犯迅速搜刮柜台抽屉，劫走现金20,000元，过程全被监视器拍了下来。据被害人供称啊，歹徒两名，身高约180公分，身着黑色的外套长裤，有一个戴鸭舌帽，一个戴护，一个戴蒙面，一个蒙面，一个戴鸭舌帽。这两名嫌犯在清晨6点多的时候，分别持开山刀和电击棒闯进汽车旅馆抢劫，劫走20,000元后扬长而去。员工本来想追赶，但歹徒亮刀威胁，被害人只好放弃，赶紧报警处理。我们目前啊，就地缘关系啊，积极在清查。当时6点半发生的时候，我们接获报案啊，我们立即赶到现场啊。一方面，这个主委同仁啊，这个搜证；另一方面呢、啊，立即请各派出所就辖区24小时营业的场所啊，加强了埋锁。去年在同时间，有一名专门打劫汽车旅馆的歹徒连续犯7、8起后遭警方逮捕，警方研判两名嫌犯可能会再犯案，通知汽车旅馆业者要加强注意，也正依监视器巡线追查两名嫌犯。中天新闻赖冠章、王元芳台南报道。